2025年撤离广州啊，不要来广州了，不要来广州。想要来广州打工的这些念头啊，尽量打消。这2年广州已经大不容从前了。我在广州待了6年，我说句真心话，这2年的广州是我见过最落魄、最惨的广州了。前几年还好一些，现在的广州你还不如在老家呢，你在老家都比在广州强。所以打消这个念头，你非要去1线城市，考虑其他吧。深圳都比广州强。我现在是要准备撤离广州了，离开这个地方。这个地方我真的觉得没有什么好的，夏天又巨热，然后满地的蟑螂，满地的老鼠，住着城中村的房子，然后结果每个月的工资也就3、4千，好一点的5、6千，也就在这儿了。普通人的工作，我给你们看一下上海的外卖员是有多么的多，看看，全是外卖员。我在红绿灯这里，看到没有？全是外卖员，你们不要小看这些外卖员，里面有很多都是本科毕业、研究生毕业，甚至还有博士毕业的。所以在上海，你要是跑外卖的话，没有本科毕业，你就不要来跑外卖了。我跟你们说，现在整个行业都乱了，咱是不懂国家政策，但是整个底层都被打乱了。小老板呢交不起员工的社保，现在开始琢磨着失业的铁人3项了。然后员工呢不愿意从自己的工资里交社保，现在已经开始失业了。想再就业呢，就得走特殊的道路了。以前是1天1个班，现在成了3班临时工了。现在是吃着拼好饭，干着拼好活。这是谁制定的规矩我不知道，但是我知道落到了实地以后，老百姓的生活开始颠起来了。中国经济持续下滑，工厂倒闭，大批人员失业现象严重。最近，河北省廊坊市4名男子因为找不到工作，饿了1天，被迫沿路乞讨。相关视频火爆全网，不少网民表示心酸。视频当中有4位50、60岁大叔满面愁容，坐在一簇餐桌前准备吃饭。一位女士在视频中讲述，当时看到这几位大叔呢，一路跟人打招呼，但是人家都朝他们摆摆手表示拒绝。这位女士好奇，就特意等他们走近后，想了解情况到底是怎么回事。女子表示，4人当中穿白色衣服的大叔说，找工作找了1天都没有找到，因为上岁数了，60多岁了，因此没钱吃饭。说着说着，大叔还朝自己脸上扇了2个巴掌。然后这位大叔就说，我这个老脸都不要了，就是为了一口吃的。女子表示，我看到他们挺可怜的，就带这4个人去附近面馆吃碗面条。该视频引发了很多网友的讨论，不少人对这些底层的民众的艰难生活感到心酸。有人说，这个年代不是到了走投无路不可能要吃的。那还有人感叹呢，现在中国年轻人都很难找到工作了。农村人在城里找工作，确实会有找不到工作没饭吃的现象，大家都不容易。我现在都难到什么地步？我都想卖点血来还上的念头都有了，我已经没有活下去的勇气。你们知道吗？现在深圳满大街的店铺90%都在亏钱，5%还在持平，只有5%的店还在盈利。你不要跟我这样啊！你可以去调查一下，今年的实体店基本没有一个萝卜一个坑的岗位了，基本就是1个人干2个人的活，就是女人呢要当男人来用，男人要当牲口来用，老板呢要当超人来干。屏幕前的老板们，你们的店是不是也是这样子的？我是一名贷款中介，我要说实话，广州这边当下的现状啊，说了可能你都不信。有一些公司已经2、3个月甚至半年都发不出工资了，更夸张的是，有些人前天还在上班，晚上群里就接到通知说公司解散了，不干了。真的，我有个客户跟我吐槽说，他现在的公司啊，也不说裁员，他就给你安排各种工作，能干你就干，干不了就走人。我给小野在我们公司旁边充的那个儿童乐园，而且是在美林天地商场里面的，又跑路了。我充了1000多块钱吧，这已经是这个月的第2家跑路的了。还有就是我充的那个理发店的也跑路了。今天就脱光了给你们看，我生意失败，工厂倒闭破产，房子抵押，我100多万，原本幸福美满的家庭也没有了。我成了一个单亲妈妈，负债的女人。落魄之后，让我明白了什么是富在深山有远亲，穷在闹市无人问。什么是落魄的凤凰不如鸡？去年信心满满的带着200万来马鞍山开了2家折扣超市，不到1年的时间啊，这200万都没了。
折腾不起来。今年到底什么情况啊？真的太难了。2家店刚开业，每天还能卖个2万块钱，但现在每天只能卖个几千块钱，挣的钱都不够交房租了。1983年42岁，已经失业8个月了，过得是一塌糊涂，一事无成，至今没房没车，还单身，还在北京的出租屋里北漂着。别人的42岁儿女围绕在身边喜闹欢笑，有老公那宽厚的肩膀依靠，可我的42岁呢，还在北京自己独居的生活着。最近又是因为找工作搞得觉也睡不好，每到深夜几乎都睡不着，胡思乱想。中国经济大环境不好，不仅年轻人找不到工作，中年人失业的也不少。在社交平台上，很多网友都在分享中年失业的现状和生活的艰难。2025年81年的我今年失业了，今天是我失业第18天，我真的害怕了。虽然我已经将个人开销降到几乎没有，但是一家人总要吃饭，小孩还在上学，每天只出不进，加上房贷和车贷，可以预见的撑不了多久。这还是没有发生任何事情的情况下。其次，整个人的状态很不好，白天和黑夜完全颠倒，每天睡不醒，好像一下子老了很多，和老婆孩子的沟通也少了，不知道跟他们说什么，也不想说什么，害怕影响他们的心情。但我很清楚，我老婆也很着急，之前一直很顺利，从来没有发生过这样的事情，我们一点准备也没有。最后就是我真的尝试了联系了同行的朋友，看看有没有工作的机会，清一色的只读不回，其他行业完全陌生。这个年纪没有一点竞争力，真的要去送外卖和开滴滴吗？我真的害怕了。川沙新源路这么好的地段，房子全部关门，没人，一个人没有。我操，就我一个人。牛肉汤也不干了，水饺崩肉干饭也没了，烧饼也不加了，油条也不炸了，怎么弄了一条街净？佛山是现在制造业最惨的一个地区，它所有的行业都跟房地产相关。这帮工厂的老板好惨，倒闭的好多，100家每天都倒40-50%左右，存活下来的都是很牛逼的老板，真的很辛苦。特别是我们做这个行业，我们见过太多老板了。我有一个客户，最开始他是租的2万平方的厂房，去年找我租1万方，今年他说实在不行，你给我找个3-5千的吧，多难呐！他从2万方的厂房的体量做到3-5千。我确定我被裁员了，21万人的大厂，以前觉得可能进了大厂就会安稳一点，今年是我入公司的第3年，谁能想到一个1年收益3000亿的公司它会裁员呢？我本来想在这家公司养老的，谁能想到很突然就被裁掉了。我的房东人很好，我跟他说我被裁员了，然后他跟我说让我放心，他会把押金退回给我。大家好，我是24届的应届毕业生，现在我已经失业在家半年了。昨天我在招聘软件上翻到凌晨，手指已经滑到麻木了。我投了快100份的会计岗，要么已读不回，要么回复我实习1500，转正在役。我跟人家掰扯，我有学校1等奖学金，我的专业课都是90分以上，可是人家只是淡淡的说了一句，应届生都是这样。中国经济急速衰退，百业萧条，失业者遍地皆是，大学生毕业即失业，实体商铺成排倒闭关门，大量民众生存艰难，甚至有的人吃不上饭。外界分析认为，中国社会现在民怨沸腾，如坐在火山口上，危机很可能会一触即发。倒闭，这一排的全部都倒闭了。这里呢是深圳平洲某知名小区，业主啊，当时租金呢一降再降，都还是租不出去。当时花了几百万、几千万买进来的，你看现在租都租不出去，全部打水漂了。打工人的噩梦真的来了，找不到工作的人越来越多。广东混不下去就来浙江，浙江混不下去就去江苏，江苏还是混不下去，提着行李箱来来回回的像个无头苍蝇一样到处跑呀。现在肯定还有很多工友跟我一样，每天都在找工作，我想他们应该也是对人生开始迷茫了。
很多人找工作找了1个月，不是工价低，就是需要上夜班，或者比较难的，不要学历低的，不要40岁以上的。咱们除了打个工，真的想不到，差点被饿死在这边啊！14亿的中国人啊，全都哭了。这个统计可是真的。全国有85%的家庭年收入不超过5万块钱，其中2000块钱以下收入的就有9.36亿。这么多人都在艰难的支撑啊，仅仅是为了活着，根本谈不上生活啊！爱媛的朋友们，现在的生活是一片欣欣向荣，生意只剩下了网店和网贷，媒体只剩下了虚假，理想只剩下了活着，幸福只剩下了做梦。搞不到钱，现在搞不到钱，又不是你一个，大有人在，很多人都搞不到钱。你不相信，你可以看一下我的评论区，抖音上那些百万的存款，什么豪车豪宅，他们都是加了美颜和滤镜的。你如果实在不相信，你可以看一下你身边的朋友，你看看现在有几个人能够到时间准时拿工资的，或者你看看你身边的小老板，有几个现在日子过得好的。中国的打工人开始吃饲料了哦，你没听错哦，当下真是一个魔幻的世界。中国的打工人开始吃饲料，3分钟搞定一顿饭，30块钱满足一个人一天所需要的蛋白质、碳水、维生素，这就是如今风靡全国的人工饲料。现在网上有一句话非常流行，叫做我们需要的只是食物里面的营养，而并非食物本身。都该了，就是把人当鸡啊鸭来喂，就是30年前我们设定的那些饲料，全部按照比例有营养还有激素添加剂喂那个鸡啊鸭。现在有些公司开发这样子的，给我们城市里面打工的那些牛马每天一口喝下去，营养就配。哎呦我的天哪！可以跟人家重新冒充的，所以说你们给人老百姓表现委屈哈，现在啊就没起来动哈。而且冇方便行为，啊，同埋老闆啫，那麼要俾你用公數嘅嚇，用。好的，今天就和大家聊到这儿了，请您记得点赞、订阅、留言，并且分享给您的朋友们。感谢您的支持，我们下期节目再见。